不知不觉人到中年，人到中年，喜的是儿女成长，忧的是父母渐老，悲的是自身养老，乐的是养花种草。人到中年不敢老，上有老下有小，小的还没成家，老的还说你年轻真好。继续努力，小的成才，老的安好。不知不觉人到中年，人到中年，不念过去，不畏将来，得失随缘，顺其自然，大事不糊涂，小事不计较，知足常乐，随遇而安。人到中年万事休，但望生前有成就，一世壮志为豪杰，到老闭目也无求。不知不觉人到中年，没有过不去的事，时间终究会把一切都变成过眼云烟。没有离不开的人，世事决定了，离开谁，你也得独立坚强。人这一生想想好快，回首，似是一瞬间。45岁，人到中年，从少不更事到宠辱不惊，岁月夺走青春的容颜，却给予更深的内涵。路漫漫其修远兮，吾将敬畏而珍惜。人生如烟，来也匆匆，去也匆匆，不知不觉到了中年。人生苦短，蹉跎岁月，一事无成，顺其自然，知足常乐，且行且珍惜。感谢您的收看。